小哥收集了世界各地的奇葩美食，闻所未闻的东西简直颠覆认知。从最普通的炸鸡味饮料就出现端倪，它的出现让爱吃炸鸡和爱喝饮料的都沉默了。喝起来一股肉腥味直冲天灵盖，虽然细品之下带有炸鸡的味道，但丝毫不会让人觉得好喝。下一个更加炸裂，是来自东南亚的一罐蚂蚁卵，在当地属于非常奢华的食物，据说吃起来有奶油和柑橘味，但实在太重口味了。三人没有勇气品尝。然后是日本的方形西瓜，是在成熟前套上模具做出来的。切开后看到果肉在挤压的过程中已经微微发生变质，根本不能食用，简直是暴殄天物。接着是全球2大饼干巨头奥利奥和利兹的联合款，目前已经绝版。它的一半是奥利奥加奶油，一半是利兹饼干加花生酱。吃起来奥利奥的味道比较浓郁，但搭配花生酱感觉很违和，完全不如常规的奥利奥。绝版不是没有道理。然后是2款稀有奶制品，驯鹿奶酪和塞尔维亚驴奶。驯鹿的产奶量极少，仅有普通奶牛产出的1/10。常规吃法就是挤在黄油饼干上，可吃起来的膻味重到难以下咽，白白浪费了一块饼干。相比之下，驴奶产量更低，它的成分与人类母乳很接近。据说网球运动员诺瓦克在全世界范围收购驴奶，只为每天能喝上一杯，可见其稀有程度。味道上细腻顺滑，带着一股淡淡的清甜。接下来是长颈鳄梨，是牛油果的一类品种，长度可达到13厘米。在对半切开去掉果核后，连同番茄和薄荷捣碎成泥，闻起来有浓浓的奶油和坚果味，搭配饼干食用简直绝配。下一个是印尼著名的猫屎咖啡，原材料是麝香猫拉出的咖啡豆，虽然恶心但非常稀有。小哥们首先将咖啡豆研磨成粉，闻起来的香味很浓，接着放进冷水里浸泡，再过滤掉里面的废渣即可享用。喝上去没有任何怪味，甚至浓郁的香味比普通咖啡更胜一筹。接着是澳大利亚的儿苗蛋，因其外表星空状的纹理和色彩闻名，握在手里能够清晰地感觉到蛋黄的存在。三人都觉得太精美，不忍心吃，决定留下来当个摆件。然后是墨西哥的塔巴斯哥辣酱和辣椒巧克力豆，这款辣酱的与众不同是经过15年酿造，而且只生产了1万瓶。三人倒了一点在勺子上，可以看到颜色是棕褐色，不是很粘稠，入口有点微辣，还有少许发酵过的酱香味，整体还不错。再来看巧克力豆，包装上面的人物手里攥着一串辣椒，里面是红绿黄3种颜色，吃起来每种颜色的辣度也不同，但辣味更多的是衬托作用，这种组合还挺奇妙的。下一个是来自亚马逊的空气水，是由亚马逊雨林的湿气自然凝结而成的，价格在350美元，比高档红酒还要贵。小哥用醒酒器把水醒好后，均匀地分出来3份，喝完后让人心旷神怡，重要的是非常解渴，能够达到普通饮用水可以做到的效果，妥妥的智商税。接下来是酿造100年的香醋，售价高达1000美金，瓶身是由纯手工制作，贴纸是24克拉黄金制成，被称为醋界的香奈。为了与之匹配，小哥还拿出了希腊的金色橄榄油进行搭配，用碱水面包蘸匀后塞进嘴里，橄榄油中和了醋里的酸味，使得醋香被完美的挥发出来。三人忍不住连连点头。然后是价值1500美元的野山蜂蜜，是登山者在悬崖峭壁上采集的，闻起来有花香和柠檬的味道。三人迫不及待地开始品尝，味道和普通蜂蜜完全不同，其中有很多种草药的味道，而且微微发苦，据说有很大的药用价值。下一个是西班牙的伊比利亚火腿，价格2000美元，它是由以橡子为食的纯种猪制成，然后又经过了长达4年的腌制。小哥先是用刀将外皮和肥肉削掉，里面的肌肉纤维清晰可见，犹如红宝石般诱人，接着片成薄如蝉翼的肉片，吃起来的味道醇厚而不觉得油腻，又咸又香，简直回味无穷。接着是全球最稀有最昂贵的阿尔玛鱼子酱，价格在15000美元，包装也极其奢华，打开下方抽屉，里面有一双手套和一枚刻着复杂花纹的开罐器。最经典的吃法就是搭配薄饼，抹一层鱼子酱后再放少许蛋黄和奶油，口味重的可以再放点薄荷，吃在嘴里可以说是入口即化。鱼子酱的鲜甜和奶油的绵密交织融合，给人一种极致的满足和愉悦。最后是只有1/1的机会能捕获到的棉花糖龙虾，因为基因突变，它整体偏蓝色，同时还有很多褐色斑点。小哥的这只正在换壳，所以颜色暂时偏白，等进阶成功，全身就会青一块紫一块。考虑到它的稀有性，小哥最后决定把它送到水族馆保护起来。